有了这样一个完整表示之后啊，咱们该怎么去做了？咱们上节课的时候啊，是不是已经给大家说过了这个自然函数以及呢咱们对数自然函数？这里啊，咱们还是啊基于这种方法进行一个求解。求解的时候啊，咱们来看怎么求解。这是我的一个自然函数，这个表达式啊，咱们刚才给大家解释过了吧？为什么这块是 y， 这块是一减 y？ 因为咱们有两类别，要么是零，要么是一。前面呢是一个累乘，累乘大家应该不陌生了吧？咱们讲线性回归的时候啊，是不是给大家说了，咱们这样的有一个累乘的一个符号？那对于咱们的一个自然函数啊，怎么求解啊？按照之前最原始的套路，先对自然函数进行一个 log 值变换，原来是 l 西塔，现在呢变成一个 log l 西塔。在这里啊，是不是当我进行了一个求对数的时候，这是什么啊？这是乘法，乘法变成什么了？变成了一个加法。然后呢，变成加法之后，正常这一块还要加上一个 log 值，只不过说呢，我把它 log 函数这块就是一个 log。重写一下这块，比如说是 log 一个 a 的一个 b 次幂，那这块比如说它是一个以二为底吧，或者是以一为底，咱都不管了，是不是可以把这个 b 给它移到前面啊，变成一个 b 倍的这个值啊？所以说呢，这块我就把这个 y 和这个一减去 y 都移到了咱们的这个表达式的一个前面啊，形成了一个新的表达式。这样呢，我就得到了咱们当前的一个结果。用对数自然，我们就可以表达咱们当前的这个式子。这个就是我们当前的一个结果吧。我现在啊，把它又转换成了一个对数自然。对数自然之后啊，咱们现在来想一个问题，我自然函数啊求的是什么？求的是它的一个最大值啊，咱们要求一个极大值啊。但是现在呢，咱们现在想，你要求一个极大值，那想必应该是一个梯度上升的问题吧，因为上升我们才能求一个大值。那现在我们要干什么？现在我们要算的就是说怎么样去求一个最小值吧。这个是我们常见一个套路，我们经常要把梯度上升的问题转换成一个梯度下降的问题。在这里怎么办呢？咱们来想，求一个正的一个最大值，那是不是求它负的一个最小值不就可以了吗？所以说啊，咱们现在啊，就是用我的一个引入了一个符号，咱们来看这个 j 西塔啊，就是我们现在在这里加上了一个负的 m 分之一，引入了一个负的 m 分之一之后啊，相当于是把我原来的一个梯度上升问题转换成了我的一个梯度下降问题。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转换，由梯度上升转换成了一个梯度下降。现在呢，咱们再来看引入什么，引入了一个负号，再加上了一个 m 分之一。 m 分之一啊，是要考虑我们所有的样本。现在呢，我们就要把这个问题转换成梯度下降，再进行求解。梯度下降怎么进行求解啊？这是我原始的一个式子。这个原始的式子来说呀，咱们现在有一个 l 西塔，我把这样一个 l 西塔转换成一个对数的 l 西塔，咱们再来看，在这里这是我整体的一个表达式。在我整体表示当中啊，就是我首先对什么求导是吧？在这里啊，咱们先来看，这是我整体的表达式。整体的表达式当中，我现在要求的是什么样的西塔，或者说什么样的方向是一个合适的？那什么样的一个方向它是合适呢？那肯定是对西塔求偏导。而且啊，大家注意点，就是说在这里我们是对什么求偏导的？我是对一个西塔 j 求偏导。那说白了，你有一个西塔，咱们就对一个西塔求偏导；西塔有十个，咱们就要分别求出来十个偏导。咱们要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说呢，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对于当前的一个 j 西塔，这是我完整表达式。你不想求西塔一个方向吗？咱们就对西塔求出来它的一个偏导。求出来它的一个偏导之后啊，咱们来看对于上面这个式子，我还是对西塔求偏导。这个式子啊，对西塔求偏导相对来说就比较简单了。首先我们来看，这是一个 log 式。log x 等于什么？ log x 对 x 求偏导，首先它等于 x 分之一，所以说呢，我在这里直接上把这个 h 西塔 x 给它落下来，它分之一就拿到手了。然后呢， h 西塔 x 里边啊，它还是有西塔的这个项吧，所以说对这一项我还要对西塔进行一个求偏导， y 呢直接落过来就可以了。后面这个式子咱们再来看，对于我右边这个式子来说呀，这块是一个一减去 h 西塔 x， 这里边呢对 x 对西塔求偏导等于一减去 h 西塔 x 分之一吧，这个照样落下来，一减去一个 yi， 我照样的给它落下来。只不过说呀，咱们来看，在这里这是什么？在这块有一个负号，有一个负号，我在求偏导的时候，我还是要把这个负号提出来吧，所以说这块是一个负号。
然后呢，后边什么？后面我还是要对 H C-X 还是求右偏导吧，照样的给它落下来。在这里呢，都落下来之后啊，咱们完成了什么？咱们就完成了啊，相当于咱们的第一步，对我的 C-J 进行一个求偏导。J 是什么意思啊 ？J 表示着就是，比如说你有十个特征，那你得有 C-1、C-2 一直到 C-10 吧。所以说呢，咱们在这里就要对 C-1 求偏导，对 C-2 求偏导，相当于是对每个都要去求咱们的一个偏导。然后呢，在这里啊，咱们再来看吧，把我的上式进行了一个组合，下面啊，其实只是简单的做了一些组合，就不给大家一个去推了。感兴趣啊，大家可以一步一步啊，最好就是有支笔，拿支笔咱们去实际的推一下偏导也是可以的。那最终呢，我就可以得到啊，咱们最后的一个结果是等于什么了？其实呢，当咱们去用这个逻辑回归的时候啊，我们最好的一种方法就是。最好的方法就是说你先去把这个推导过程啊给它搞明白，搞明白之后呢，我们把它用代码给它实现出来。在实现的过程当中啊，其实上我们就不需要啊咱们的就是不需要前面那步了，只需要我们参考最终的一个结果就可以了。最终的一个结果啊，就是我的一个 HCTX 减去 Y 再乘上一个 XIJ。 XIJ 什么意思啊？ XIJ 就是这个东西。来说一下最终的这个 XIJ 吧。 XIJ 的意思就是，首先 I 表示这是第多少个样本，比如说第一个样本、第二样本、第三个样本，每一个样本来了咱们都要去考虑这样的一个问题。然后呢，这个 J 是什么意思啊？这个 J 的意思就是我们的一个样本啊，它是第几个特征。咱们可以这么想，就是如果说你有十个样本，那不是，如果说你有十个就是特征吧，每一个特征它对应着一个 C-1 C-2 一直到 C-10。 那现在咱们来想，当我更新第三个特征的时候，或者说更新第三个 C-J 的时候，这就是更新 C-3 吧，当咱们去更新这个 C-3 的时候，咱们用哪一列去更新啊？肯定是用数据当中的第三列吧。所以说啊，这个必须要给它写成一个指定的形式，当我进行更新的时候必须要用指定的一个列，你更新的是哪个 C-J 我就用哪个 XJ， 相当于是对应于咱们当前的这个参数的位置选择特定的那个列。这样呢，咱们就完成了一个求导的过程。完成我最终的一个求导过程之后啊，咱们就可以用逻辑回归去做事情了。其实啊，咱们刚才推了这么多东西啊，目的在哪里啊？目的就在于咱们怎么样啊，把这个逻辑回归由我们最开始的一个表达式。这是我最开始的一个表达式吧，由我最开始的一个表达式一步一步去进行求导，一直到呢得到最终啊它求偏导的一个结果。这个呀就是我们的一个流程啊，怎么样从开始到最终啊咱们得到最终偏导的一个更新方向。那一旦咱们知道了当前求偏导导数的方向，知道了更新的方向，知道了把这个更新的方向拿到手之后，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求解了吗？不是，咱们再来看怎么求解啊。咱们来看这里这一块右边什么啊，右边来说啊，是不是我的一个偏导的方向啊？这是方向，方向乘上步长就等于我更新的一个幅度，所以说这一块是什么？阿尔法是我的一个更新的力度，右边呢它是我的一个方向，一个步长乘上一个方向得到了一个更新的结果值。前面的一个减号是用梯度下降去做的，这个 m 分之一是说我们要综合考虑所有的一个 m 个样本才去，就相当于一个 mini batch 咱们去做了这样一个事情。所以说啊，咱们现在到这里我就已经有完成了一个参数的更新，由我最开始的一个 C-J 到最终更新完之后形成了一个新的 C-J。 再来说一遍，就是这个是什么？这是方向，我们求出来的一个偏导嘛。阿尔法是什么？阿尔法是学习率啊。咱们刚开始最开始的时候不是先讲了一下我们是有一个学习率吗？根据学习率来控制我更新的一个速度。咱们刚才最开始的时候不是说了，学习率不能太大，又不能大又不能小，它最好是 0.01， 就是那个东西，那个就是我们的学习率，我们的步长。 m 分之一表示着我们是用一个 mini batch 去做的，这就是我完成的一个更新。到完成一个更新之后啊，咱们看 C-J 确实发生了一个改变吧。当我的 C-J 啊发生了一个改变之后，是不是它就朝着优化的方向前进一步了？这是咱们执行了一次。那我的 C-J 要更新多少次呢？你就可以自己写个循环了。在循环当中每一次我都要去算啊，咱们的 C-J 该怎么进行更新，更新个几万次咱们就可以得到最终的一个结果了。
然后呢，咱们再来看，这是对应于我的一个二分类。那对应于我的一个多分类，咱们该怎么去啊？其实呢，多分类来说啊，就是我们最终要求解的是结果值，要带一个归一化。这个啊，咱们其实就是因为咱们之后啊讲神经网络的时候还会去说这个 SOLIDMAX， 等咱们讲神经网络的时候啊，咱们用一个图像的例子再给大家解释一下啊这个 SOLIDMAX 怎么去做的。大家啊只需要先知道啊这个东西其实上唯一的区别就是在分母上加上了这样的一个所有的一个累加和，相当于是做了最终的一个归一化，做了这样的一个事儿。那最后总结一下吧，其实啊说一千到一万这个逻辑回归啊，它的一个实际用途是一个非常非常广的一个数。这里边啊的逻辑回归其实呢，从它的一个算法原理来说啊，简直太简单了吧。只要啊咱们能理解那个线性回归，把线性回归咱们往逻辑回归上去转，其实非常简单一个流程吧。求偏导的过程是类似的，参数更新也是类似的，只不过说我只把线性回归最终的结果带入到我这个 CMO 的函数当中来，我就得到了一个概率值。所以说啊，这个就是我逻辑回归啊从头到尾做了一件什么事儿。然后呢，在大家从到尾的咱们再来说一遍啊，就是这个逻辑回归咱们是怎么得出来的。我需要让大家先明白一件事儿，就是我们这个 CMO 的函数这块有一个负 z， 这个负 z 是什么意思啊？这个 z 相当于是你线性回归的一个输入了，就是啊你的这个 theta 跟 x 的一个组合嘛，相当于最终你得到那个分值嘛。这右边的这个图像它就是要做一件事儿，把你的一个分值转换成我最终的一个概率，我就是要去做这样的一个事情。分值一旦能转成概率，我们得到的不就是最终的一个概率值了吗？咱们要做的其实啊就是这么简简单单的一个事儿，只是加入了一个东西，加入了一个非线性变换的一个叫做 sigmod 的函数，把我的值啊转换成了最终的一个结果。然后呢，咱们来看啊，这里我就是这块为什么去做了这样的一个整合啊？做了这样一个整合啊，它的目的就在于怎么样啊，把我的一个最终的一个结果进行方便的展示。在这里我们来看，这有一个 y， 这有一个一减 y。y 是什么意思啊 ？y 表示着我们的一个二分类任务嘛。二分类任务当中，我有零也有一。零代表什么？零代表其中一个类别，一代表另外一个类别。为什么拿零一来进行比较啊？只是方便咱们进行一个推导的。其实呢，拿什么来当做咱们这个类别啊，它是没有关系的。只是因为零一它方便咱们化简，所以说我就用了一个零一。然后呢，在这里啊，我们是不是看，这是咱们的一项，这是对应于另外一个类别，一个二分类进行整合，形成了一个整式。形成整式之后啊，我们来看它整式满不满足咱们要求啊 ？y 等零的时候只保留这一项 ，y 等一的时候只保留另外一项。所以说，在这里啊，对于一个二分类来说，我们可以给它进行一个整合的。然后呢，在这里我们是不是又说了，对于逻辑回归来说我们要干什么？其实呢，这个机器学习做法基本上都是一致的，只要呢我们能找出来一个目标就可以了。在这里啊，我们是不是也是找出来这样一个目标啊，让我的一个结果值啊，它是最符合我的一个真，就是最符合我的一个数据，要去做它的一个自然函数。在做自然函数当中啊，我们还是按照一个基本套路，先写出基本的一个自然表达式，然后呢把我的自然函数啊转换成一个对数自然。最终呢，我是为了把这个原始的问题转换成一个梯度下降的问题，所以说我给这里啊引入了一个负 n 分之一啊，就是为了咱们去做这样一个转换。最终呢，咱们就完成了这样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表达式。当咱们完成了一个整体的表达式之后啊，我们要干什么？我们要去求它偏导吧。求偏导过程啊，这个就不难了，只需要我们一步一步按照这个结果去做就可以了。在这里啊 ，h 西塔 s 等于什么？一加上 e 的负 z 次幂分之一啊，我们还要对 sigmod 的函数进行一个求偏导。求完偏导之后呢，我们一步一步展开，就得到了最终的一个结果值。只要有了最终的一个结果值，我就可以进行参数更新吧。参数更新啊，咱们之前在这里是不是说我参数更新要分三步去做的？第一步干什么？第一步要干的就是说，首先我们要找到一个合适的方向，在这里先求出来它这个 theta 一和 theta 二它的一个偏导的方向，然后呢选择我的一个步长，就是咱们刚才说的那个 alpha， 沿着我的步长更新一次，走这么一小点，再选方向，再走，再选方向，再走，再选方向，再走，每次朝着一个方向，朝着一个步长去做，最终呢我就可以得到咱们的一个新的参数了。这个就是我当前的一个结果。也就是说啊，我们现在一共要分三步走，首先找方向，然后去走，走完之后我最终去更新我的参数。
走完之后咱们就可以得到我最终的一个结果值了，这就是我最终啊咱们怎么样得到的一个结果。其实说白了这个逻辑回归啊并不难，只是说它是相当于是把我渐进回归进行了一个升级啊，就是这个意思。